尽管 SUV 当道，但是 Sedan 四门轿车在我国还是有一定的需求。我们的国产品牌也为 A segment、B segment 的轿车市场推出了自己的作品。那 C segment 呢？哈哈，今天我要讲的车就是很大可能会来到我国的这么一款家庭 Sedan， 它就是最新的吉利帝豪。它有什么厉害呢？现在就让我小明带大家去看一下。吉利帝豪这款车，它在中国的定位基本上就是要符合当地大部分人买车的基本三大需求：便宜、空间大，还有开不坏。在中国，它号称中国版 Corolla， 就是经济实用的代名词。而这一款车的确也是冲着当地 Corolla 而来的，并且卖得更便宜。以手机来比喻的话，它是那种千多块，然后什么都有的性价比手机，好比小米。而它也是吉利在中国市场最好卖的车款之一，累计销量更已经达到320万的大关，算是吉利的支柱车款，就好比 Proton 的 Saga 这样。而今天我要讲的这个第四代的吉利帝豪，它确认是基于和我们的 Proton X50 一样的 BMA 平台打造，不再是旧款帝豪所使用的这个老 FE 平台，所以技术上来说它是一个真正的大改款车型。听到 BMA 你会想到哦 B segment，但其实这个帝豪啊是一辆 B Plus segment 的车型，因为它真的是冲着中国人要大空间的需求，加上它又是瞄准 Corolla 而来，所以在尺寸上它已经是 oversize 的 B 了。而从这个列表大家就可以看到了，它的整体尺寸啊，甚至已经是接近 C segment， 而这个 Corolla 还有 Civic FC 相比的话，它的 size 真的是已经是相当的接近，轴距更只差一个 5cm 而已。和 B segment 的 Honda CD 相比的话呢，它的轴距也是比 CD 长了 5cm。 不止如此，它的这个尾箱容量还号称达到680公升，哇，并且支援这个后座六式倾倒，基本上要再长的东西也是没有问题的。而在悬挂方面呢，它的全线都采用的是一个 MacPherson 的设计，后悬吊则是 Torsion Beam， 就是一个典型的家用车的设定了。这台车在中国也强调它的这个后座平台够平直，腿部空间 good， 还有就是它的这个置物空间这个等下我再讲。我们先来看它的外形，这台车导入的是这个吉利的最新的 4.0 设计语言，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它有这个和星瑞还有星越 L 一样的趸形水箱护罩设计，并搭配全系标配的全 LED 头灯组，而且这个头灯组还有漂亮的 3.4 日行灯设计，让整个车头看起来很有高级感，看起来一点都不家用车的感觉。至于车侧方面呢，则可以用简洁流畅来形容我个人还蛮喜欢它那个从车头延伸到车尾的腰线设计，很有立体感。车尾部分呢，最亮眼的就是横贯整个车尾的天际贯穿式 LED 律动尾灯，它可是由一个190颗 LED 组合而成，搭配尾灯内部的这个造型设计整个就看起来营造出一种立体式的视觉感，让这个号称中国版 Corolla 的家庭轿车看起来就是很不一样。这个车尾我是觉得很赞你觉得呢？但是最厉害的还是它的这个内装设计，它的 dashboard 采用时下流行的这个简约式设计中间还有一个 10.25 寸的悬浮式主机，并搭载和 Proton X50 一样的 GKUI 系统。我觉得它最绝的地方还是它采用了这个和豪华品牌一样的游艇蓝搭配灰白色的双色设计，非常精致，而且都是 soft touch。 这一台车内装就有高达 85% 是采用了软质的塑胶材质，它的座椅和 armrest 还有翻毛皮的材质，我觉得这一方面呢 D segment 都不够赖。加上有这个漂亮的多功能三辐式方向盘、12.3 寸的全液晶仪表盘、漂亮的空调出风口设计，整个看起来就是很有科技感又够奢华的一个感觉。这台车还有一个卖点，那就是它的置物空间非常的丰富，中央扶手箱四个门板的置物空间都很大，就连后座空调出风口下方都有地方给你放手机充电，非常的贴心。而在配备方面呢，也可以用非常丰富来形容，像是电子手刹加 Auto Hold、 定速巡航、车侧盲区影像、上坡辅助，还有这个号称上帝之眼540度透明底盘摄像系统，这些东西都是全系标配。顶配版还有座椅电动调整，外加座椅侧席安全气囊等等，这方面呢算是吉利一贯的慷慨。那重点是这样子的一个 spec 在中国这台车它只卖
87,000人民币和92,000人民币，换算到来就是一个大约60,000令吉左右的等级。哇哦！这样子来看，这辆车来到我国称为新一代的 Proton Prive， 其实是蛮 logic 的。而且我们也不单只是推测，因为其实中国腾讯汽车早前就有报道，吉利计划在今年引入一款轿车，它并不是之前谣传会成为 Prive 接班人的缤瑞，因为这一款新车它的代号是 SS11， 也就是和四代的帝豪是一样的。而且这款车的测试者早前也曾被目击出现在彭亨州的北坎附近，还有就是谣传早前 Proton 也通过预览的形式呢，向部分人士展出了这一辆车。估计 Proton 和吉利呢是在同步开发左驾车型和右驾车型。这款中式 Corolla 在中国当地搭载的是 1.5 公升的自然进气引擎，并搭配 CVT 变速箱，输出方面呢是114 PS 以及147 Nm。这个输出的确有点不够看，但是据了解，如果来到我国的话呢，这个传说中的新一代 Prive 在我国将会搭载和 Proton X50 一样的低功率 1.5 Turbo， 也就是拥有150 PS 的最大马力和226 Nm 的这个扭力，并搭配七速的双离合变速箱啊，这个 spec 听起来就还不错了。其实论外观还有 size， 我个人是更偏好吉利缤瑞这一款尺寸更大而且长得也比较帅的 C segment 轿车，但是在内装方面呢，它就比较过时了一点了。而且价格方面呢，不看手牌的话，是比帝豪还要贵一个3000到10,000左右。那这个是 Ringgit 哦，令吉哦。来到马来西亚的话，我相信这个价差应该会更多，主要是因为产量关系啦。而且缤瑞在中国的价格已经是和缤越，也就是 X50 是有重叠的。如果来到马来西亚也是这样的话呢，那我估计大家都是比较 prefer 这个 SUV 多一点啦。所以还是这个帝豪比较 make sense 啊。我觉得它只要价格定的对，尽量靠近这个外国的 B segment， 以这样的一个尺寸还有配备来说，我相信这款车是会有竞争力的。你会希望看到这样的新一代 Proton Prive 吗？虽然我刚才有提到说吉利有打算在今年把这一台车引入我国，但是现在都已经是八月份了，我们的疫情又还是日日过万，加上还有这个芯片短缺的问题，我估计应该都是会延迟了啦。Anyway， 你对这台车有什么看法吗？在下方留言给我知道好吗？那有内幕可以透露的话，不妨也留个言。我是小明，喜欢这期影片，喜欢这款车，那就给个赞，还有就是分享出去。当然，最重要的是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回见喽，拜拜。